哇，原来是你的设计啊！啊，今年满十八岁了。没有，他今年满四岁，因为他昨天三岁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大声唱，一起唱，好不好？来，一起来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你还是拍照，不要唱歌。所以呢，今天特地在自己的厂借用谢老板的时间来为我的员工庆生一下。对，你昨天许过三个愿了，对不对？今天再给你许三个愿，好不好？好，可以吗？你可以，可以，我可以占用你一个愿望吗？把弟弟赶下去。哎，回去，回去，回去。宝泉，你就摇回来，摇滚。